大家好，我是九博。之前我们用苦茶粉去杀的那些蜗牛，这一缸还有这一缸都爆发了大量的背藻。仔细看一下哈，上面会有一些这种爬的嘛，小只白白的，这种，它是一个水质的标准，就是水质好一点的，比较容易会看得到这种背藻。那它主要去吃一些腐烂的叶子啊、植物或者是饲料，有点像清道夫这种东西。然后繁殖速度算是蛮快的，虽然叫背藻，但它不是藻类哈，它是属于甲壳类的一种。这个是女王灯，十只女王灯进来，放在这个缸子里。这两缸养女王灯哦，公的女王灯它屁股会有一点像这种鳍，有没有？鳍是裂开的，下面这个尾鳍是裂开的这样子，哦，这种都是公的。我这一袋里面好像十只只有三只是母的，尾鳍下面这里是圆的，这一只有没有很清，这一只比较清楚啊。它下面这个也是没有破掉的，这是圆的，然后这是公的，公的是破掉的。然后性成熟之后，然后后面这里会拉长。这只游太快了，这只杨志刚这只，它性成熟之后，它屁股下面这里会拉长。然后我抓了一些背藻来实验看看，红球会不会吃它？我们吸了几只血，这个背藻，我们看看这个红球会不会吃哦。拍不到，哦，红球狂吃哦，连这种小只的都一直咬哦，有没有？嗯，所以红球是会吃背藻的啦。把鱼捞出来看看，这个已经兑水完了。像兑完水之后，九伯就把这个鱼放在波容器里，然后用这个网子去捞它，尽量不要把水带进去这样子。女王灯的习性就是会在水面上游。然后数量多的话，空间够大，它们也会群游。所以其实，假如你养一堆女王灯，其实也是不错的，就是它们也会群游。只是它们游的，只是说它们游会是游在水面上这样子。哦，女王灯他们是上层鱼哈，可是其实他们只要习惯这个环境，它还是会往下游，还是会在草里遨游这样子，不一定只会在上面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九伯去购入的女王灯，然后还有测试那个红球会不会去吃背藻，因为背藻有一层厚厚的壳，很多鱼都不吃。这是没错的，背藻经历了八次脱壳之后，它其实它最小的时候就已经有壳，只是说小时候的壳没那么硬，然后慢慢长大之后，它越长越大，只壳会比较硬。其实很多鱼类都可以咬得动，就是像孔雀鱼小只的，或者是小只的球科的鱼，它们都可以吃得了背。它对于水族刚才讲的，它会去分解有机物，饲料喂太多腐烂的水草的叶子、根茎那些，它都会去吃它。所以它繁殖力虽然很强，可是它对于这水族胶来讲哈。主要就是利大于弊啊，只是有密集恐惧症的人可能看到这个会觉得很恶心，所以你可以适当的添加一些鱼汁
去做一个抑制，因为它通常是生存在土里或者是缸边。只要你有鱼质的话，它顶多就是生存在土里面去分解一些有缸边，那些人就会被一些小鱼把它啄掉这样。那也不用担心它会去吃虾子或吃鱼，它们顶多就是吃到水藻或者是圆藻这类型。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对于贝藻这种东西如何去抑制。那我们就下次见了，拜拜。